BMW GT535i 原厂的后下巴，我们待会都要先行的来做卸下。要更换上面的就是这个后下巴，它这个有双边的孔洞，以及可以做束口调整的这个斜方形纹饰管。 好，现在目前我们已经施工了左边的部分，已经完成。就是将这个焊接为60mm的出口，就可以直接套上这个用锁的样式的尾饰，再来对正，上下左右的对正锁紧就可以了。